露个海螺。吃古仔，咱家老铁给个双椒。海参包肉啊，第一次吃，尝一尝。有点咸，老爸今天渔船进港了，刚进来就整点新鲜的大龙虾，两个海螺，还有大迷你，麻辣的我们都吃腻了，今天带老铁来个不一样的，来个焦糖的啊，体验一个焦糖口味。用我手里的星来跟老铁换一颗星，你们换不换？我知道你们都不换啊，来来一口，熟了啊，大扇贝大不大？
过。好烫。出来。2.5斤的大海螺啊，好烫！出来，干！感觉够拼的啊，给我来个双击！海边的美食啊，生腔的海洋大龙虾。